近些年，日本的首相大多数都是目光短浅，始终将日本放在周边国家的对立面上。岸田文雄上任后，甚至再一次希望能够提高日本的军费比例，希望以此对抗周边国家。而日本前首相福田康夫却批评这种想法，他认为如果日本处处树敌，将邻国全部变成敌人，再怎么提升军费也保护不了日本。据观察者网报道称，早就退休多年的日本前首相福田康夫近日在出席东京的一项活动的时候，就目前日本一些外交问题进行了说明，并提出了自己的看法。其中最受瞩目的2个话题，一个是日本军费问题，另外一个就是关于中国疫情的问题。福田康夫表示，按照日本目前的情况，提高军费远不如处理好和周边国家的关系要重要的多。如果周围的邻国都是敌人，日本再怎么提升军费都无济于事。另外，近期日本国内也开始有些人将疫情怪罪给中国，甚至要求中国方面为此做出赔偿和道歉。福田康夫直接表示，日本的疫情怪不了中国，中国方面没有必要进行道歉，支持中方澄清。年轻一点的可能不太认识福田康夫这位日本前首相，他在2008年卸任日本首相，但是后来一直在日本政界有一定影响力。最关键的是，这个人主张中日友好，甚至在2018年亲自前往南京祭拜大屠杀遇难者，为此被日本国内极端分子骂为国贼。此前，福田康夫曾经多次公开表示，希望日本政府能够做中美关系的调停者，而不是火上浇油。所以这次他说出这些话，其实并不算意外。日本能够正确看清中日关系的人确实不多了，况且日本想要复兴经济，必须得依靠中国，这一点只要不是瞎子就能看得出来。当然，也有另外一种可能，在日本当首相，不反华就干不长久，越反华位子坐得越稳固。2006年，安倍晋三选择访华，准备开启所谓的破冰之旅，结果2007年安倍就下台了。2007年福田康夫上任后立即进行访华，结果2008年下台了。随后麻生太郎上台访华，结果同样是只干了1年。后面的鸠山由纪夫和菅直人甚至刚刚有访华的计划，还没来得及实现就下台了。一直到安倍晋三再次上台，采取反华的政策，日本首相的位子才稳定下来。或许不是日本首相不想中日友好，仅仅是美国不想日本和中国走近呢。毕竟日本甚至称不上是一个独立的国家，日本有多位首相选择在卸任后访问中国，推动中日友好，在任上的时候没敢干的事情，一直要等到卸任后才敢来中国，背后的阻力在哪里，让人不得不浮想联翩。最近几年的日本首相是彻底铁了心，先通过反华把位子坐稳再说，不然1年一换首相的戏码还会继续下去，一直换到听话为止。